看看，哎呦，哎呦，真过瘾！你就说吧，过不过瘾就完事儿了。哎呀，今天起个大早又上山了，采蘑菇去。哎呀，真好啊！哎呀，我这有点太小了吧？哎呀，这个等明天再来吧，我怕明天找不着地儿，这怎么整？哎呀，太漂亮了，过瘾不？哎，碰见一小片儿，蹲着采就行。这玩意儿不仔细瞅啊，真是跟树叶的一个色儿，根本就看不见。看看，哎呦，哎呦，真过瘾！哎呀，看看，哎呦，你瞅瞅，哎呦我的妈，采不过来了，太多了。哎，今天比昨天出的都多，看看，快满了。哎呀，包裹的严严实实的。看，有的太小了，今天就不采了，留明天采。上人了，上人了！才6点，人呼呼的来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得亏早来了，采了快1桶，要不今天采不着了。又来2吨。哎呀，刚刚结实长的，这10把斤白呀！这还真小的。哎呀，你就说吧，过不过瘾就完事儿了。哎呀，这么大够大。哎呀，看见一斤就哎呀一声，哼，太漂亮了。今天又满足了，完事儿了，1桶满满的了，打道回府了。一会儿就能把这2天大家要的蘑菇给发走了。正在打货。OK 了，今天的货已发走了，还是中通快递啊！各位小主们在家静等收货吧。